今天就是只有我一个人跟我自己一把吉他，然后以一个最接近最贴近我在家里面唱歌的方式给大家。因为我几乎都是自己在家在房间里面，然后自己创作，然后就一把木吉他，然后跟自己的歌声这样子。那我觉得每一首歌都是我很真实的故事，像下面这首歌叫做《游乐》，它是关于我即将快要毕业的时候所写的歌曲。然后它主要是在写说学校生活跟以及你毕业即将要面对的那个现实生活是有很大的落差的。因为在学校的生活总是很快乐，就是你可以不用担心不用担心未来是要做什么样很伟大很宏远的希望的事情，你只要再专心的把今天的功课做好，以及把期末考准备好。像现在就是面临着期中考，所以其实实在是有一点压力的。好，那希望你们的考试也都可以 O pass， 然后也祝我 O pass。 好，带上这首歌叫《游乐》。